一个月薪3000的女人，凭什么能让3个副哥为她抢破脑袋？答案就2个字：胸襟。我这位投稿的粉丝呢，他亲眼所见啊，当时这个条件平平的女生就组了一个局，然后坐在这个副歌 A 身边，两人一直是搂搂抱抱的，对吧？然后他还同时跟副歌 B 在那儿眼神拉丝儿。那这一搞的话，副歌 C 肯定就不乐意了嘛，当场就花了几个 W， 又是点酒又是转账的非要去找点面子回来。那结果呢，就是3个副歌当晚花了10几个，而且还在门口来了场真人搏击最后呢，全都进去喝茶了。而这个女生，她 money 1分没有花，好处一点都没落下，包包一拿，美美回家兄弟们看出门路了没有？这女生凭啥把3个副歌玩得团团转？因为她抓住了男人骨子里的霸权意识。什么叫霸权意识？动物世界都看过吧？狮子王用餐的时候，普通狮子是没资格看的，更别提去分一口了。所以我们再回到最开始的故事里面，这3个副歌平时都是见惯了女色的，女人在他们的眼里就是资源就是食物而这个女生把3个守望拉到了一个餐桌上，而这个时候他们的本能就是厮杀。等着这3个副歌厮杀到3败俱伤的时候，这个聪明的女人哪怕她只是一个小兔子，她也能够反过去咬狮王一口。看懂了没有？这个就是雄竞的本质。女人通过示弱，通过顺从去引起高层次的男人的征服欲。也就是在这之后，女人可以把多个高层次的男人拉在一起，等他们彼此去敌视，互相竞争，最后呢，她就能白皮所有的好处。兄弟们，你们有没有发现，大部分的中国男人都是经历过雄竞的我就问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吧？你喜欢的女人，她不仅跟你聊，她还跟别人聊，甚至她还要告诉你，我最近新认识了某个男的，挺有意思的。那这个时候你肯定是会难过的，紧随其后你就会愤怒，然后你就会去干嘛呀？你就会去舔，你就会去讨好，你甚至还会去上供。你看，这个就是非常基础的雄竞。就像前段时间有个来找我的兄弟，92年的 IT 行业，现在呢年入大几十个然后这个兄弟在前段时间经朋友介绍认识了一个女生，做模特的顶级建模，高冷御姐，再加上他私底下给兄弟的这个感觉就是那种温声细语的小家碧玉类型。那这个反差感当时是让这个兄弟上头的不行，半年时间花了大几个 W， 结果呢他俩连手都没牵过。那有一次呢，这个兄弟就鼓起了勇气，在约会结束了之后呢，给女生表白了。那后果大家应该也猜得到，就是经典3件套嘛，对吧？不合适太快了，先做朋友吧。那兄弟呢，当时是不希望他投入的所有的心思全部都打水漂，所以就找到了我。其实这位兄弟的情况是可以映射出大部分男人的现状的。第一，兄弟的追求方式除了砸钱还是砸钱，平时跟女生的聊天方式呢，就完全是一问一答式的查户口，但是没有任何情绪上的交互的，也给不了女人刺激感。第二，这个兄弟的这种孤注一掷的表白，他更会暴露出一种极强的需求感，女人对他是没有好奇心的了，知道吗？那肯定就不会有好感这2个问题大部分兄弟肯定都会犯的，对不对？大数据比你更了解自己的，那到底我们又应该如何去改善这种内核层面吸引力不足的问题？2个字，雌竞。你记住一句话，给一个女人100次机会，不如给100个女人1次机会接下来的内容呢，兄弟们做好笔记，因为我当时给这个兄弟的方案真的是95%的男人是可以直接搬去照抄的首先第一步叫做扩充异性资源。我当时给兄弟推了一个社交软件过去，里面的用户呢都是比较高质的之后呢，我就给他下了个任务书。任务1，每天在 APP 上至少找10个感兴趣的异性，然后去搭讪聊天任务2，每周在 APP 上至少找1个本地的女生，然后线下见面，并且在见面期间费用兄弟必须要全出。为什么？因为这个是为了兄弟的提升他的心态会得到蜕变，他会对女人祛魅的，他的认知也会从舔汪汪进化成一个强男这种内核层面的提升是花再多的钱也买不到的。还有就是任务3了，每天晚上呢都要留出至少1小时去翻阅我提供过的这个过往案例，同时我也跟他讲了很多的这个冷读废测ASD 机制这类的这种两性知识。那以上这3个任务如果说有想要提升自己的兄弟，你完全可以照做1个月到时候你一定会来感谢我的。当时这个兄弟大概提升了1个半月兄弟就有了非常明显的蜕变。最直观的一点就是他的绿泡泡列表里面多了上百个小美，而且至少有20个小美是愿意跟他线下约会的。 OK， 那到了这里我就让他进入到了第2步了，叫做雌竞构建吸引力。雌竞的底层逻辑就是让小美一堆小美她在一个场子里，然后呢你去刻意的亲近某一个，让其他的小美去嫉妒，让其他的小美去产生一种想法，就是这女的好像哪都不如我呀，怎么她凭什么待遇比我好呢？
然后其他的小美就会自发的开始竞争，以此来满足自己的自我认同。那具体怎么做？记好笔记啊。首先呢，我让这个兄弟啊，他组了一个局，邀请了他喜欢的那个女生，同时还喊来了3个最近认识的本地小美。然后呢，我当时就跟他说，我说你一定要准备一份礼物，等到人齐了之后呢，你再当着所有人的面挑个顺眼的小美，把这份礼物呢直接送给他。那接下来呢，我就把这个兄弟当天的反馈放出来给大家看一看啊。当时7点过的时候，这个兄弟就跟我说啊，他说焦哥，我按你说的做了，但是有一个很奇怪的点，我以为他看到这么多妹子会不开心，但他没有，反倒是我把礼物送出去了以后，他才开始黑脸的啊。那这会儿呢，他正坐在旁边喝闷酒呢啊。我当时就告诉这个兄弟，我说你知道他为什么刚开始不生气吗？因为你喜欢他，他就会有一种女主人的心态啊。他对比其他小美，他一来看到虽然都是小美，但是他是有自带优越感的，懂吗？啊，这个也是我为什么要让你去带一个礼物送给其他的小美啊，这也是我们的目的，就是要打破他这一层女主人的幻想，让他心甘情愿的加入到雌竞竞争啊。那在这之后呢，我又让兄弟做了一个动作，就是把喜欢的女生晾在一边，然后找别的小美去玩游戏。同时我当时还告诉了兄弟，我说不出半个小时他一定会来找你的啊。他就可能会跟你说啊，我要先走了啊，这种之类的。原因也很简单，他是接受不了现状的，所以他会想要逃避啊。到时候你只需要大声的去告诉他啊，想走就走啊，你不用告诉我你跟我说干嘛呀啊，一定这句话要让所有的人都听到。那后续其实也在我的意料之中。我们来看一下兄弟当时是怎么给我反馈的啊。他直接说，哇，我刚才真的是一点面子没给他留，结果他不仅没有走，还把我旁边的人给挤开了，一直拉着我喝啊，也不让我跟其他人去玩。我从没见过他如此主动，真爽。你们看，这个就是效果。其实天底下就没有高冷的女人，你要是觉得一个女人很高冷，原因只有一个，那就是你给她的压力和紧迫感是不够的。不过当时为了防止这个兄弟上头，我就提醒他，现在女生她会主动，不是因为对你有好感，而是因为她不服气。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她的这种负面情绪给转化为好感。那具体是怎么做的呢？因为这个女生啊，她是发泄式的喝酒，对吧？那她肯定喝得很急，她就会很难受。所以我当时就让兄弟过了半个小时左右啊，就去叫一杯温水，然后亲手递到了这个女生的嘴边，然后再把这个女生的杯子直接端过来，后半场就用这个女生的杯子直接喝啊。刚开始这个女生其实有点抗拒的，还跟这个兄弟说什么哎，我不要你管之类的这种话，但是咱们兄弟当时是一点都不搭理，转头就拿着这个女生的杯子继续跟其他的小美去喝了。等又过了一会儿啊，因为当天这个女生穿的还算比较凉快吧，再加上换季降温嘛啊，咱兄弟啊就把外套直接给脱下来扔给女生啊。注意我说的是扔啊，而不是给她穿上，因为直接穿你是不是自己就需求感暴露了？但是你扔给她就是在释放一个信号，我现在已经给了你独一无二的待遇了，至于你接不接受你自己看着办吧。结果呢大家都猜得到啊，女生呢肯定是乖乖的把兄弟这个外套给穿上了啊。那到这一步其实已经稳一大半了，所以我当时就让兄弟跟其他人说了一句什么，我现在要把他送回去了，你们慢慢喝，今晚我买单，喝开心啊。然后呢兄弟就带着这个女生在所有人的起哄声下啊，直接拉着这个女生的手出门了。然后后面在送这个女生回家的路上的时候，这女生是在闹小脾气的啊，因为这个时候她会感受到偏爱，肯定小脾气就会上来，对不对？然后这个兄弟说什么，说哎呀你不是要赶我走吗，你送我干什么呀啊，就这种之类的话啊。这个女生为什么会问出这种问题，其实我是在预料之中的，所以我已经提前给兄弟做好了提醒。所以当时大概就是这么回的，就是不乐意啊不乐意的话那行你自己回去吧啊，我跟他们去继续2场了。那这话一出来，当时那个女生的反应是什么样的？是直接把这个兄弟的手臂直接抱住，边哭边说啊为什么今天晚上要欺负我啊，这种之类的话，就是把委屈全都一下就出来了啊。最后呢那大家也不用想啊，女生当她所有的委屈愿意诉说出来，并且还抱着你哭的话，第二天当然两个人就一起吃早餐了。OK， 案子到这里呢就给你们讲完了。那我们再复盘一下怎么样？什么叫做雌竞呢？就是先扩大你的异性资源，然后让女生产生损失厌恶心理啊，最后呢再给到这个女生独一无二的安全感，这个时候她就会完完全全的属于你，知道吧？啊，当然，因为不同的情况，我会根据不同人的性格以及你们当时所处的这种状态去制定不同的这个方案，知道吧？所以抄不能100%抄啊，还是具体情况具体分析。还是那句老话，好吧？弱男才会去钻研什么情感啊、技巧啊这些啊，焦哥呢只教强男识人性啊，下期见。